好，我们再来看它就是内容上，刚刚的经文上下面有稍微解释哈。好，第一个念佛是佛的10号，那这10个名号都是佛的功德啊，10号都是佛的功德。好，那如来是真理的体现者啊。那应供，应是阿罗诃，啊是离一切烦恼，啊值得尊敬供养。好，等正觉，啊就是正确普遍的觉悟者。这个正确的啊，正确这边有等，那个等是普遍的啊，普遍的。好，那他还是从佛的名号来意念佛的功德，啊这是念佛啊，念法。那这边谈到是8正道，好，那这个现法啊，你看这边的现法，佛说的正法一生到可以现见，有没有？现前看到他的状态，就好像在你面前看到的那样的情况一样啊，所以那个现见只是一个语词的描述，就是你亲切的体验到。好，离诸烦恼，离一切烦恼，非时不待时节啊。你只要这个功力啊，水到渠成，不是要等待时间。通达啊，就是依圣道引入契入。好，念僧的话，这边从出国到阿罗汉果哦，还有前面的4个相，4相4果，成4双8倍。好，那这个善相就是正相、直相、等相啊，也有说妙行啊，所以那个相就是行啊，有没有行？好，它行的好就是妙啊。行的正就是直嘛哈，啊如理法随法行，和敬随法。好，那这个表示圣者有戒定慧的功德，啊受恭敬供养。好，戒定慧等嘛哈，我们刚刚前面看到有戒定慧，还有解脱之见。第4个念戒，那念自己的戒行清净，没有缺失。好，那这个戒是圣者所爱乐的，啊，自己有圣者所爱乐的那一份戒。第5个念施，啊，念自己的施舍，啊，虽在居家解脱心施，啊，那这个解脱心施就是什么呢？不求世间福乐果报的清净施，啊，这个叫做解脱心施啊。好，所以我们刚刚说前面的经文说解脱，这个布施是为了舍兼贪，不是为了求世间福乐啊，这个就是解脱心施啊。所以布施的重点应该是在这里。啊，念天，念6欲天。好，接下来我们看啊，看它下面的这个文句，有信施戒的功德能升天。好，那得预流果的时候也能升欲界天。我们刚刚谈到说6欲天的这些天众，它有什么功德？刚刚谈到5个，对不对？信戒施闻慧，各位看一下，回去上一页没有？上一页它的《杂汉经》经文的最后倒数第2行，有没有？他说：“我亦如是。”啊，有清净的信戒施闻慧。好，我也有这5个哦。那我们接下来看这5个人哦。这5个信戒施，它是福德的善法，对不对？信戒施是福德的善法。闻跟慧，尤其慧是可以趋向解脱的，对不对？慧是智正相应的，跟智慧相应的。好，所以你看这5个哈，我们再回来看刚刚，请看看25页。这边念天的部分，他说念天念6欲天，有信施戒的功德能升天。好，后面说得预流果时候也能升天，得预流果就是慧的部分啊。那这个我们也许也可以想一下，欲界天
欲界天哪些天可能圣者会去的？斗率天对不对？大家信息很不错哦，因为斗率天它有它的特质哦，斗率天它的物资很丰富，哦，物资都具足，而他们对八圣道啊，有论是这样说的，他对八圣道永远不满足，没有厌求，啊，所以他们对有这个文法啊，是一个可以听闻佛法的地方。好，那这个是简单的解释一下六念啊。好，所以六念，我们接下来看六念，它有一些作用，啊，甚至前面的四波外境等等有一些作用。好，它是适应性行人的方便，它有安定内心、除忧怖的作用。好，那这边有谈到说六念啊、四波外境啊、念三宝、念佛，好，它主要是在家弟子的方便道，它可能主要对象根基是在家弟子。那它有一般宗教的共通性，安定内心、除忧怖。好，这个作用啊，你用这个念功德得到的作用，跟一般宗教有共通的。一般宗教有什么功用？例如神教，他祭拜也好，或者他念神也好，其实它也有它的作用，对不对？它的作用主要是他力啊，他力的这个庇佑，透过神的庇佑，好，它可以内心除恐怖得安宁，好，所以他说共通性有没有？这边也是内心安定、除忧怖。好，我们看他所说到的这些作用。好，第一个在病的时候，病到死亡的边缘，苦痛逼切。那对于眷属了哈，对物欲、对自我、我跟我所，都会引生焦虑、忧愁、恐怖。那这个都是辛苦，对不对？这个辛苦比生苦严重很多了，严重太多了。好，那我们修学佛法就是要针对这一份啊。好，那在家弟子劝他不要眷恋不要眷恋这个物欲，修六念或四不外境。好，那下面有说到一件事情啊。好，你平常念佛、念法、念僧，你在什么情况下去世，绝对会升天不堕落，所以不用担忧。这边一个最重要的重点是平时，平时。这句话我觉得它应该是引《阿含经》的一个故事。《阿含经》有一个故事有一位长者叫做大明长者，居士了一个名字叫大明长者。这位居士怎样呢？他平常都意念佛的功德，而且都不思念。可是有一次他到城里面，交通就多嘛，甚至有狂象。他在十字路口遇到狂象，他那时候就紧张。就是没有这个意念佛的功德。好，这时候等他回去再去见佛的时候，他就把这个情形跟佛说佛陀，我平常都有意念佛功德，我在那个时候思念，假设他在那个思念的时候被象给踩死了，他问佛陀，他那时候因为思念，他在那个时候在那情况之下死亡的话，会堕落还是会升天？他就问这个问题。佛陀跟他讲说：“你不用担忧，你一定会上山。”那佛陀也举一个例子，就是一棵树长的树，如果这棵树是一直往东方倾斜，越长越大，这棵树倒了之后会往哪个地方倒？
往东方倒。好，那这个大概就是，我觉得这个经证可能对导师的抉择很重要，因为你看到很多地方都会有谈到说，导师就比较特别重视平时的，你平时做的这些，像平时的念佛平时的这些修行、意念等等。那我们平常我们说业不是有3类吗？业有哪3类？平时的是属于习惯业，对不对？随喜，还有2个随众，还有一个随众、随喜，还有随意念，对，没错。这3个，对不对？你看刚刚我们那个就是意念的部分，对不对？可是佛陀的解释是随喜那个喜它比较重要。好，这是病苦，病苦念佛，意念佛功德，这时候是要消除什么？内心的忧虑恐怖。好，离别一样，内心有这个忧悲。好，那修6念就等于跟佛跟弟子同在。还有第3个，处凶险。修6念，处凶险众生无诸挂碍。这个凶险众生大概就是属于，如果在论的解释是有恼害的众生那个想要恼害的，想要就是谋害你的，在那样的情况之下没有挂碍。那这边他有没有进一步解释好，我们看一下注脚29，注脚29有谈到注脚29，它是说，我们看下一页26页的注脚栏最上面一行，好，有正信，有戒，有施、闻、慧、命中，圣彼诸天，那圣弟子也这样念他不起贪嗔痴心正直圆彼诸天。好，那接下来呢，下面一行。它有于诸天饶益随喜，生随喜心，然后生心悦心，然后生这个身轻安，生以喜就是身轻安，然后接下来乐之后心定，好，所以它是透过念这个功德，让自己升起什么？升起这个欢喜心然后往定。他说到后面得心定，那心定之后，圣弟子处凶险众生无诸挂碍这个是甚至也可以是无诸挂碍，只是其中一个到后面可以到甚至生尽涅槃。好，那如果从这边看它内容是说心定之后，你处凶险众生才没有挂碍没有挂碍。你如果没有得到定，然后只是随便念一下，大概就没有效果。所以这边似乎他这边是用比较高的标准来看当然，如果回到本文的话，他只是说处凶险众生无诸挂碍那看回本文，你是定，那我们说修定之后会有什么？你会有定的于事，对不对？你修定之后，你定的于事会让你怎样？内心平衡安稳。自己的部分，其实修定者各位有没有注意到？你如果看那些修禅定的人你会感觉到一种安详的气息，很自然而然，这个很特殊。像常常会这样有禅师去教导的时候，教导的时候，我们很自然的身心很容易受到他的感染，也容易受到他的引导，甚至自己有些苦闷都很容易跟禅师透露，平常不跟别人讲，都会跟禅师透露。那禅师当然就
会根据你的情况给你适当的引导。这个是修禅定，不要说定你那些证悟的圣者其实也都有一股，以我来讲就是有一股摄受力。那这一类的经验，这一类的就是类似的经验，也很多例子可以说明例如我记得有一次，那个很像在华盛顿他举办一个禅修大会，你像他号召全球3、4千人禅修，那不知道在西元几年，可能1990几年，禅修大会那在禅修的这个过程当中，也许1个礼拜在这个礼拜之中结果警察局发现一件不可思议的事情。他说奇怪，怎么这段的期间，这个期间怎么当地的犯罪率下降？因为是在夏天举办，一般夏天的犯罪率会比冬天高。他说那个期间的犯罪率居然是冬天的数据，他们就觉得很奇怪。如果以我们的理解的话，一群人身心安稳，他的这个力量是可以扩展的。一个禅师可以，一群修行人应该也可以。所以身心安稳确实可以带给我们力量不管自己，不管是这个对外摄受。好，第4个，请看26页这边恐怖。好，那恐怖的部分，他这边说旷野中有恐怖念佛法僧，还有呢，这是对商人那对出家众怎样呢？他在空闲树下空舍，有恐怖心惊毛竖就是有恐怖心升起，这时候念佛那在阿含经就是在讲这句话之前一样，就是下面有譬喻整个完整的经文他先用譬喻说，好像地势在跟天作战的时候，在跟阿修罗作战的时候，如果这个诸天有生恐怖，要念什么？这个地势就跟这些天人说，要念釜底之床，旗帜念这个旗帜念旗帜就恐怖就出。一样像那个例子一样，在空闲处生恐怖的时候，要念如来，这样念恐怖就会消除。那这样的情形，从这边听起来像是神话，对不对像是神话，似乎这个是外力的感觉会有一种外力的感觉。那下面有解释解释这个军队，军旗很重要军旗也代表主将。那透过这个军旗让士气高昂。好，看下面他谈到说，依于外在事物来增强自己的心力，这是存在的。好，重点是，你那个力量是因为自己的心力只是说一开始你是依于外在的事物。好，所以也就是说，念佛、念法、念僧虽然是依于外在的佛法僧，其实是增强自己的心力。那这样的情景确实存在。好，下面有挂号说，这个其实是出于自己的好，那如果进一步能够导入预流性质就不同因为六念法门其实也是要让我们导向那个解脱的修行好，下面进一步谈到那这一类的说法就是刚刚有安定内心、除忧怖的这个作用这些经文，这些阿含经的经文，它是怎样？它是出现在偈说这一部分。好，那这一部分也许大家读最后面这2句话可能不容易理解的，怎么？就是说看起来为什么还要特别谈到偈说？因为偈说是12分教之一，问题是偈说就有这一份，偈说它有这个怎样启发人向上的功能好，我们来看
这边有没有提到？好，请看注脚30啊，注脚30，注脚30的第4行。第4行这边说，既说他听了既说会有欢喜，得到内心的满足。好，所以是启发人的这个欢喜心。好，那这个性质既说其实它的内容有很多种意义了但是它有这一分。好，那这个是9分教义。简单的说了，这一分它只是方便的一分，它不是真实的一分不是生意。好，那这一章就谈到方便的施设有4个施正性的法，还有6念法。好，下一章第3章第3章进一步谈到演化谈到6念法的演化。我们来看演化的部分好，一开始说在信跟福德的修行导向菩提跟般若相应。好，所以6念法门它着重在信跟福德那目的是跟般若相应导向。好，4不坏境6随念，它是适应信行，特别适应在家弟子。那在家弟子，信行人是重信的在家弟子一般比较重福德，对不对？一般神教一般人还是比较重现世乐跟来世乐好，在信跟福德来导向菩提跟般若相应。那以方便道来通甚深行。好，如果这样的话，那你的方便道跟佛法还是一味的。好，这边特别强调这一点。好，接下来他说，跟甚深法相应的6随念是自利的。因为跟般若相应，一定是自利。好，下面杂案经说，圣弟子念如来事，就是念如来功德好，念如来功德，不起贪嗔痴，好，心正直好，当然得如来的义力，如来正法。好，接下来得随喜心，有没有？跟刚刚在念天的一样他次第是，我念佛的功德，接下来对如来得随喜心，随喜心之后欢喜，那欢喜之后生以喜以喜就清安，生以喜之后有乐受那乐之后得心定。那这个其实在描述什么？这个其实在描述定的过程。有没有？各位有没有注意到？你看他后面说得定，那定一定有欢就是有喜啦有这个清安，有乐。那前面的第一个是随喜心随喜。我们这个随喜的语词随喜的语词有这个赞叹的意思。我们常常用随喜赞叹，对不对？这个后面还会对这个随喜这个语词再提一次。好，就是如来的功德你赞叹如来的功德就有随喜心。不知道各位应该有许多人有参加那个禅修的经验你在打坐，如果你打坐前一天夫妻吵架大概你第一天大概是做不好的。如果你打坐之前内心是欢喜快乐的你大概第一天你很容易上手。所以通常像禅师到以前我们当学生的时候，禅师去教我们打坐的时候他通常会在前几天就告诉我们说，不要读书了，就是把你的思虑先放下。真的有差，真的有差。如果那禅师其实他在看打坐的时候看每一个人脸相他就知道说，你们可能前几天那个功课还很紧
他看脸相就知道了。啊，他说通常大概3、5天之后，大概第1天每个脸都这样结起来了，脸都是结在一块的。他说大概在第3天、第5天之后，那个脸会慢慢就是开展，而且慢慢打坐起来，慢慢大家有效果。就是这一部分所以他为什么要说你前面念如来能够让你产生这个欢喜然后比较容易进入状况。